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7月7日的新闻，我是嘉豪。今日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日前对台湾登到日本的学生验到武汉肺炎，台湾这边也甲伊接触者验抗体，目前全部拢是阴性的。疫情爆发到今，放无薪假的人数头一摆减了2成，其中卖物件佮做餐饮业的减上济。为了要振兴运动产业，体育署要发400万份，达分500块的动资券。咱台湾对6月底开始开放感染风险无遐悬的国家，因为短期商务客会当入来到台湾，所以因为日本、韩国、澳洲因的疫情又搁再压起来，疫情指挥中心在今仔日表示讲，会甲这寡国家列做观察名单，2礼拜后才过来做调整。另外，日前对台湾登到日本的学生去验到武汉肺炎，台湾这边也甲接触者全部验抗体，目前因全部拢是阴性的。日本来台湾的查某留学生登去日本了后，较真致病。指挥中心控制123接触者，连同这间学校包有发烧、呼吸道症状的老师学生90个人，加起来总共213人，全部拢来进行抗体检测，而且特别细致，一概用5种品牌试剂来采检，落尾结果出来呀，全部拢是阴性。在2个实验室用了5种。不同的抗体检测方式，有2种厂牌各有2位的同学有弱阳性，我们认定他应该是伪阳性，因为其他的4种方法检测都是阴性的结果。那综合说起来，就是213位，我们最后的认定他们的抗体检验都是阴性的结果。目前国内确诊数也是维持449例，暂时无新增加的病例。若是针对武汉登来的民众，指挥官陈时中表示，自即马开始，对武汉登来台湾的民众，唔免集中检疫，居家检疫就会使。不过最近日本、韩国的疫情欠悬，澳洲的疫情嘛真紧张，拢来入去2礼拜观测名单内底，均都是调整感染风险。澳洲进来也起来哈，那但我们是在维持一个2个礼拜的一个观察期，才来决定我们的相关的一个行动。中低风险的日本、韩国目前的情况哈，也都是在我们有一点担忧哈，所以是列在我们的观察名单里面。若是台韩观光高峰会会伫咧8月份开始，但是都希望先甲旅行的保护示范做好，但是伊希望先商业了后再观光。商务的泡泡把它做好，然后确保我们的量能够撑得起来。那旅游我们会比较把它归类一些是非必要的一个移动了。疫情到寒人去年阁压起来，指挥中心嘛决定放宽国内疫苗研发的标准，临床实验敢若需要进行到日期地当授权，人数限制嘛来放零，实验组1000人，对照组300人，而且嘛会当生产100万剂疫苗的厂商赶紧来报价，加速疫苗的研发。若是美国政府决定退出 WHO， 但是中表示，这对世界公卫界的政治影响是真大，而且外交部继续密切来观察。记者综合报道。讲到自这个武汉肺炎疫情爆发到今，放无薪假的人数算是头一摆减少要到2成。根据着劳动部上新的统计，比顶礼拜减要到5000人，其中卖物件甲做餐饮业的减上介济，甚至有一寡观光景点上过节，却出现旅游业者欠卡手的情形。伫离岛朋友的海华比，一暗爱7800块的高级民宿，伫咧疫情期间，敢若剩2成左右的大房率。但是即马疫情解禁，花卉节开幕，业者讲，若7、8月份的房间拢已经订了，即马干部日历该对台湾本岛来招人，而且来配合支援。7、8月份几乎不是只有我们，是整个澎湖。整个市场全部都变成是一房难求，所以像今天刚好我回来台北开会的时候，也是刚好这边台北刚好招募1名新的员工，然后直接入住在澎湖，因为在澎湖当地已经没有办法去找到其他的新进的人员了。武汉肺炎伫咧全世界大流行，台湾人袂当出国佚佗，就该换去离岛享受。原本无团他带导游嘛，因为离岛的旅游长得切，有旅行社业者嘛伫请人，该换去澎湖带团探索费。过活吧，那刚好澎湖这2、3个月欠缺的导游非常的多，所以我估计从台湾回来的导游在澎湖，我看至少有30-50人应该有了。国内旅游开放，消费增加。劳动部7月7日公布减班休困的无薪假人数，头一届减少要2成。顶礼拜公布的劳工人数有31816个人，企业1440间。这礼拜人数是减到6000人，是25826个人，企业是减少488间，变做952间，总共减少到34%。像是批发及零售业，还有这个住宿及餐饮业，那这2个行业加总起来，它的这个实施
的人数将近3000人。雇主通报减班休困，一届上济会当实施3个月，这届统计嘛拄到周期结束，真侪企业无搁通报。台北市劳动局指出，部分的雇主无搁来通报，有的是因为营运豆豆恢复正常，毋过有的是已经未通知，甲员工辞掉。上班的旅馆工会拢表示，都会区的旅宿业也是真凄惨，佮加上政府补助薪水的政策，7月底到期，也是烦恼讲会有一波失业潮。记者综合报道。驻文进行3倍券的时间又搁再延长咯，到今仔日下晡4点为止，全台湾已经超过1000万人次去驻文，其中有85%民众是使用进行3倍券抓本的。虽然讲大家欢头喜面去驻文，不过也是要开始注意讲，真有网络诈骗咯，被骗民众的3倍券，而且民众就要特别注意。3台检测车开路，伫咧油布车的前后加强盖好运送，设备保进行3倍券，总共有2036收的抓本券送到台南市的各大邮局。算算咧，敢若伫咧台南市，就已经有40万份的抓本3倍券到货。台南市长黄伟霆嘛来视察运送的状况，嘛伫柜台提件保卡来示范领3倍券。点收一下，里面有500元，500，就2000了。面额的200就3000了。台南有188万多的人口，所以我们的3倍券理论上，我们当然就会储备至少188万多份的这个3倍券。我们3倍券是可以使用到年底的，所以说基本上大家也不必急在一时。邮局15开放领抓本的3倍券，预计照领取验的时阵，采用身份证5号双号分流。预购的人是真济，经济部加开第2轮的预购，延长到7月92，到7月下晡4点为止，已经超过1000万人完成预购，其中有857万9千外人是选抓本券，占8%，所谓券的预购超是143万5千外人。不过最近嘛出现一波诈骗的信息，欺骗民众预购写的资料有问题，提供一个假网站，若是点入去，就去用偷摕资料。手机中毒之后，你手机内的一些绑定的一些信用卡或者电子支付的个资，然后可能会被歹徒盗用。那也有可能他会直接去开启民众的一些电信小额付费去在民众不知情的状况下去消费。县市局嘛提醒，可能会有歹人用有人已经偷用健保卡预购，要求民众提供个人资料。现在有所增强的人民册是加强宣导，伫咧3倍券的预购期间，政府未假底是爱民众留个人资料，嘛未出现网站来互你选，而且有提供2组官方的电话号码来互大家辨识。记者综合报道。若有进行3倍券，体育署即摆有新的活动，为着要进行着运动产业，体育署对运动发展基金拨20亿，要发400万份，达分500块的动资券，要互民众去做运动相关的消费。对7月20到26开放登记，登记了后会利用电脑抽卡啊，8月初1开始使用，会当使用到年底，而且是无限制你使用几摆。正常看球、教学健身房运动，好像是生活当然未当少体育。3倍券计划，教育部增加进行运动产业，为文化基金拨出20亿，发放400万份500块的动资券。年龄上我们这个当然不会去限制了因为我相信不管哪一个年龄层都可以有他的从他的需求来做这一次动资券的使用。本国国民甲持有居留证的非本国籍的配偶，拢是动资券的适用对象。也不过爱伫7月20到26到动资网登记。身份证尾仔数字单数是135，双数是246，礼拜拢会当登记。7月28，由系统公开抽出400万份500块的电子钱包。8月初1到12月31，拢会当到通过审核的实体店面，也是线顶平台来用。记者类到北市的运动中心游泳100，会当先用其他劳力做别的用途。动签之后，我们会给他一个 QR code。那他将来就是持这个 QR code 就可以到实体或线上这边来做一个消费抵用。动资券以信息也是邮件发放 QR code， 对于部分的中介来讲也是有一关难度。也不过知影动资券的内容，接受访问的民众拢讲会上网登记。因为我平常就有在运动，那其实我觉得那500块算是有价值，应该算不错吧，就是减少一点负担，就是增加刺激消费。像他就是去上那种游泳班或什么就可以用得上我觉得 OK 啊。体育署强调，线顶交易爱出门的实体交易是行政院的政策，也甲3倍券同款。以中职比赛为例，正常看球，所以会当伫超商平台线顶买票。
若去大卖场也是百货公司买运动用品，敢袂当摕来用？只要业者符合运散条例范围，也伫同主网完成登录，都无问题。记者综合报道。讲到中国驻香港国安公署在今仔日挂牌开播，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也表示讲，国安公署会甲香港政府做伙保护国家安全，这也是中国伫香港所设立的第4个机构。台湾这边也惊讲香港国安法会造成威胁，上摆拍算是有可能会停用港澳条例。香港特首林郑月娥、中联办主任罗慧玲、甲中国全国政协副主席杨金英等人共同开采国安公署设备正式运作。林郑月娥表示，国安公署将成为港府维护国家安全的重要盘。公署会分析研判特区维护国家安全的形势，就维护国家安全重大的战略和重要的政策提出意见和建议，监督、指导、协调、支持香港特区履行维护国家安全的职责。1997年香港回归后，中国中央伫香港设立3个直属机构，包括中央人民政府驻港联络办公室、中国人民解放军驻港部队、外交部驻港特派员公署。国安公署是第4个机构，有权会当直接办理香港危害国家安全的犯罪案件，无受港府管辖。香港中文大学顶日举办毕业典礼，毕业生只听到中国国歌，全体转向后喊光复香港时代革命，用行动展现对港府的不满。也毋过接着反送中考后可能违反港版国安法。反送中运动期间，香港人弹唱原英讲归香港。香港教育局长黄润雄讲，包括有强烈的政治信息，无必互学生伫校内唱也是报复。面对港版国安法对台湾造成一定的威胁，咱国将会提出反制作为。上摆拍算不排除撤咱香港驻港机构，甲停止适用港澳条例。香港的办事处不是这个正式的一个驻外的一个单位，没有受到香港也没有把它等同其他的这个外管来对待，所以并没有这个豁免权。那我觉得这个是让我方面会很危险的地方。陈明基表示，台湾一旦撤回港澳条例，台港关系回归两岸人民关系条例，凡是港资来台审查，比照中资审核标准，取消签证台股等等，造成台港双方敌对升悬。已经定交流的周边恐惊会成为对弈的画面。记者综合报道。总统蔡英文甲前总统马英九最近因为香港国安法的议题互相发表意见，在今仔透早也拢出席目沙指南宫的活动，算是小闪神经过。虽然总统蔡英文无加做甚物款的回应，不过马英九搁再批评蔡总统违反民主人权。总统蔡英文对港版国安法表示，假如无合理的状况，伤害国家会考虑反制措施。只是如何反制，特别早起总统出席成功庙活动时阵，并无回应。希望现场的所有的公庙代表，还有我们的乡亲，都能够多出游，让各地公庙能够祈福、拜拜，请神明来护佑我们的台湾。那也希望大家能够多消费，对我们的经济有贡献。前总统马英九认为台湾的国安误犯会比评港版的国安法。蔡总统回应，真歹理解伊为什么讲这种话。两人因为港版国安法互呛，马英九阁批评蔡总统将来无要检讨家己。可是你想看，他当初没收公投法，他还去参加反核的这个游行，然后又不让小民过来，这个都是违反民主、违反人权的。蔡总统为什么从来都不检讨他自己呢？这才是蔡政府最大的问题。另外，对最近传出蔡总统骂大法官鲁泰龙的代志，马前总统也表示，这当然袂使，会着全开。两人都拢出席成功庙活动，闪神会，不过敢若点头示意，双方无握手讲话。记者综合报道。立法院伫今仔日举行考试院正副院长被提名人的审查会，有可能正做最后一任的院长被提名人黄永春也表示讲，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不过，也有立委表达抗议，认为一寡教授上介希望的，就是互提名做考试委员，因为这个课正看偌济。
立法院议会设备举办考试院院长、副院长被提名人的专业审查会，考试院长被提名人黄永川报告，强调未来国家考试会互任用了的公务人员拢有下领域的动态能力，而且甲世界的直接面对调查监督拢有修宪会考感的主张，家己有可能会变做未代院长。针对这个代志，黄永川坦白讲，当初是去用提名的时阵无想到，修宪前的最后一任考试院院长，甚至任期可能未达4年，您有了解吗？有心理准备吗？我其实慢慢的我已经觉得有这样的一个末代院长的心理准备。黄永川表态支持废除考试院，任何会当帮助宪政的运作甲政府效力的改革方案，绝对支持。时代力量党团是表达不满，提出文件要求考试委员被提名人回答问题和官职甲改革有关系，想袂到文件若像等落海里，无任何人来回答。下晡考试院副院长被提名人周凤宪接受立委质询的时阵，民众党党团就报条抗议，大声喊中央饲肥鸟、修宪会考监。立委赖香莲批评考委兼职的状况，点名现任考委离选兼职49项，着离婚43项，现任院长吴金玲要甲41项的兼职。立委张基乐阁表消息，部分学界教授一生的希望就是互提名做考委。这个钱多事少离家近，又不用负责，人数又多，所以这就是高官肥缺。不是来自学界，所以我是没有兼课的问题。考试院该废除的第一个理由是，他们根本不务正业。那不务正业就是说，他在这个兼课兼职的状况下是腐烂。公益基金会，还有比如说大学里面的咨询委员会的委员，还有学会，甚至学会等等。我都跟他们说了，我假如立法院审查同意通过，全部要辞掉。那亚立委是变故校，黄永川落任教育部长了后，转换去私校来做校长，去互立亚立委批评讲是做门神领上兵薪水。即马代志已经过啊，黄永川解说，迄当阵是为着要保护学校的立场，背回甲真急，袂互过去的代志变做即马的重点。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咱来看到高雄的轻便铁路轻轨自通车到今也已经6档啊。三不五时会发生一寡事故，亲像初七暗时，就一台轿车无注意要过路的轻轨，就直接甲车驶过，险发生车祸。高雄捷运也表示讲，这是违规行为，驾驶也着爱受到处罚。画面中，红色的轿车伫高雄成功二路甲复兴三路路口倒弯时，差一点啊，就互轻轨列车撞到。网友将这段惊险影片放伫民车社团，引起热烈讨论。也毋过，红色轿车无但倒弯顶度到西弯已经违规，会当依法开罚。昨天的案例来看的话，假若事后警方调查，确实是一个违规红灯左转的行为的话，那依照我们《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第53之1条，将最高可以处10800的一个罚款。提醒大家，一般道路乱红灯上关罚5000，红灯正罚上关罚1800。也毋过，若果是甲轻轨也是这份共用的路口，弄红灯罚10000，红灯正罚3600，罚金加倍。实际问附近上班的民众，也有人感觉轻轨竟是何其变化突然，可能互用路人袂负欢迎。这个红绿灯有没有？它会突然的变号。为了要让轻轨过去，它会突然的变号。如果是老人家走在路上突然变号了，那要怎么办？高捷表示，轻轨通车到今，因为用路人违规发生的事故总计有25件，有工人违规换过铁轨路面路，也有货车卡伫禁停区甲轻轨相挨。也毋过，其实只要确实遵守交通规则甲护志，拢会当平安通行。若是违规造成事故，捷运公司也将依法追究责任。记者综合报道。国定古迹大中州厅对今年8月开始要进行大规模征收，针对着建筑物本身毋是古迹的部分，会全部拆掉，修复了后会继续予市政府做办公使用。不过，真侪民众上界希望的就是开放予因参观。台中市府员工将一箱一箱文件搬离无前伫国定古迹台中州厅内办公的环保局甲都发局，7月13将搬到文心路原本的警察局大楼办公。自8月初起，台中州厅将进行头一摆大规模整建工程。只要是文资的身份的，我们这次都会做全面的检视跟整修。那会拆除的部分就是非文资的部分，我们希望可以恢复到可能1930年代之后新建完成的样貌。
台中州厅创建伫1913年，进行农机户局部小规模修缮，建筑年久失修，已经有严重的漏水甲白气的问题。另外，连年来陆续的增建也需要拆除。即摆增建工程有计2002年底完工，总经费2.5亿。损坏严重就做抽换，那如果是可以做修补，我们可以做解补或者是说填补这种方式来做，也可以。就可以把原来构件把它保留下来。也毋过，前市长林佳龙捌推动台中州厅转型成国民机关，也毋过升价费固定估值了后，现任市长罗秀燕认为，州厅应该继续保留，予市府局处办公使用。对于台中州厅整建后安怎运用，民众普遍希望会当开放空间，而毋是只限伫车公。有文书学者也偏向州厅应该开放。我觉得可以开放成假日是给民众参观，因为这样才能够知道它的历史价值，然后为什么会是古迹。有文化单位进驻，然后开放民众参与的文化活动，这样才能够用文化的底蕴来促进中区再发展。台中州厅经过几年的争取，才伫2019年升价固定估值。对整建后会再利用方向，台中市府表示会征询各方意见，予民众亲近估值甲官舍使用上取得平衡。记者综合报道。今年的热天，蚵仔也拢真肥，却因为前一两晚天气热，佮落大雨，影响到蚵仔成长。这个价小是起小挂一斤大约是170块。若准是天气继续无稳定，价小恐怕会继续起。蚵仔煎煎甲比比薄薄，真大粒的蚵仔，互人看到喙暖强要顶倒来。不过今年的蚵仔甲旧年同期来比，价小有较起淡薄。鹿港卖蚵仔的业者，进货时阵拢有明显感受到，不过也唔敢反映伫咧价小顶悬，成本敢会当暂时家己吸收。不过嘛烦恼讲，进货价小会继续起。旧年的这个时阵，它140、150呢，系啊，即摆已经提到170啦，嘛有像讲一直要起到180安尼。就先暂时，阮是安尼先吸收啦，嘿啦，嘛无要起价啦。蚵仔生长是这样子，就是夏天还有东北季风来的时候，蚵仔很快就瘦下去了。蚵仔小是越贵，蚵仔大是越便宜。中华北边沿海的蚵仔产量减少，伫咧产地新港遐，一斤的价小比去年同期起10块，是起到170。饲蚵仔业者表示，天气伤热，加上6月份一直咧落大雨，影响到蚵仔的成长。到7月份产量才偷偷出来，因为产量受到影响，所以价小嘛对咧起。天气也袂顺嘛，到即摆较顺才咧扣的啊，嘛是会变歹嘛，水一若落雨，大家迄落内底工程水就放。根据渔业署的统计，饲蚵仔的成本，这几年是一直咧增加，最近3年差不多拢创新高。饲蚵仔业者讲，今年蚵仔生了较慢，若是续落来天气无稳定，或者是有风台，佫有可能会影响到蚵仔的品质、产量，也佫有价小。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屏东的内虻当咧大出，却因为疫情的关系无法度外销，产地一斤的价销也捌落到剩5块尔。犹如向农会的总干事也认为讲，甲较歹的内虻提去假接，也是会影响到内虻的价销。伊也建议讲，甲较歹的提去做肥，才袂拍歹市场。一粒搁一粒饱甜的内虻，即阵当大出。不过受到疫情影响，内虻销无路，产地价销落到一台斤剩5块。5块钱的话，它其实是低于生产成本的一半，它要在10块，产价要10块钱，农民才有合理的利润。所以现在农民在大太阳底下工作，真的是很辛苦。屏东种内虻的面积占全国66%，有1800多公顷。九如乡农会总干事景泰文讲，内虻农伫去年同期也有淡薄仔利润。今年内虻大出搁败市，伊认为鼓励内虻加工也是造成败价的原因之一。他要把它榨成汁，那你榨汁之后拿到冷冻库，一旦价格好的时候，他又拿出来，所以农民永远是只有低价的份。那外面的消费者也没有吃到便宜的这个柠檬汁，所以这个我们应该不要再去鼓励加工，直接把它去化，让市场平衡。景泰文也呼吁，甲2点货提去做肥。互内虻的饲草恢复正常，农民才有稳定的收入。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头起先咱来看日本的灾情。伫咧日本九州，这几日啊拢落大水雨，这方面也刷到东北边去啊，变作是岐阜加中野这2个县发布大雨特别警报。这2天以来的雨水量已经是去年7月规个月雨水量啊。这大雨地灾的死亡人数也已经有56人。
如果买水落个前期，花边的徛基地基和大水挖坑看起来真危险。日本这个港在九州出现的豪雨，豆豆向东北边刷过。中央甲基湖这两个所在，过去48点钟的累积雨量已经是过去7月1个月份。嘛，互日本气象厅伫7月陆续对这两个县发布了大雨特别警报。这个大雨包括广岛、京都等7个县的部分河川累积水量拢超过危险泛滥水位，到台版主席奈良等18个县发布了土石灾害警戒。突然の10分ぐらい前に他の現場へ移動したの。土石流がいっぱい入ってきたって電話よこしたの。ちょうど一番手前の方におったもんで助かったけども、裏の方におればもうなくなってるんやね。日本气象厅分析，这个造大水是受到线状对流、日本号做线状降水带的影响，这款天气会出现连续落雨，而且造成部分地区大雨、豪雨，也是强风雷电的状况。所以除了豪雨，还有一寡县市的徛基厝顶和强风吹歹去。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表态，这个造大水应看作是特定的非常灾害，要求中央赶紧支援灾区以外，为着避难所的防疫措施，厚生劳动省嘛会派医疗小组去灾区协助防疫。日本造大水，也毋过欧洲煞出现了小影，西班牙南部的瓜达吉维河河谷，就出现了43度的高温。Se llama la sartén de Andalucía, porque vinieron una vez gente de afuera y pusieron un huevo y se frió en el suelo. 欧美的气候监测机构调查，和研究冻土砍掉的西伯利亚，为1月开始就出现了无正常的高温天气。有真侪所在6月温度比过去的平均温度高10度。俄罗斯有真侪城市发布了甘马色的危险天气警报，首都莫斯科阁设置了真侪冷房，提供民众使用。低高温嘛造成达吉斯坦、伊尔库茨克的森林野火，和消防人员无用拍火。记者林世东整理报道。香港自从放零社交限制了后，今日开始出现第3批疫情，初期出现14个病例，初批又搁增加24个，其中19个是本土案例，大部分拢是养老院发生群聚感染，也搁有找无感染源的。不过因的官方确实唔承認講因的邊境檢疫出問題。係形容為第3波咁都可以係咁講嘅，咁我哋都擔心係一個社區嘅大爆發嘅。香港初期新增加14個確診，有9例是本土病例，其中有5例也搁找無感染源。官方形容疫情變化了真緊，愈來愈嚴重，疫情已經進入第3波。初八搁日頭增加新的24例確診，其中19例是本土病例，包括珠峰山的養老院已經至少有5個職員，甲4個住咧內底的老大人去互劃着。Yeah, we are worried that there may be a major community outbreak because of so many unknown sources coming up with new cases with unidentified source. 张德军認為養老院會逼出疫情，無症狀的員工可能就是源頭。另外，還有幾個本土病例感染源不明。港大教授黃國勇表示，之前發生2波疫情，攏甲香港邊境檢疫措施有關係，認為也是有空碰。香港6月份放零社交距離甲活動，即馬疫情閣反箍。中大醫學院講座教授柯樹聰建議政府還閣實施3月份迄當陣的防疫措施，包括停課甲限聚令。個目標就係截斷嗰個社區傳播鏈。咁而家事實上就係喺社區起碼有5個源頭，你係唔知道個來源。好多外國嘅國家嘅經驗咧，多數咧其實都係當我哋一放寬呢啲社交距離嘅時候咧，其實措施咧其實咧都會有翻一啲個案嘅。但調數無認同放零邊境，不過初八開始，所有民航機組人員到香港了後，愛先去亞博館收集拿後喙瘻的樣本，一若準來到香港進前，人員嘛愛先做病毒的檢測。另外，受到這波疫情的影響，已經有包括香港演藝學院等等13間中小學宣布緊急停課。港府嘛表示，會甲幾個高風險地區聯絡，安排佇當地香港人轉來香港，嘛會檢查限聚令，甲餐廳5路場所的限制，方向感受需要調整。一若宗教活動，敢是免包括在內等等，按算後禮拜公布。記者綜合報道。講到阿拉伯聯合大公國，因的確診病例到達已經超過52000例。不過，為咗要挽回經濟加振興旅遊業，杜拜對7月初7開始解除封鎖，國際旅客只要會當提出檢疫證明，就會當入境。為日本來的定點入名，伫咧檢疫結果是陰性了後，批准登去處理。伫醫護人員的呼聲當中，離開這個阿拉伯聯合大公國，因應疫情所起的臨時病院。
more safer way keep your health. مستشفى دبي الميداني阿拉伯咧合大公国，封锁要4个月了后，准备重新启动旅游业。杜拜伫个初7对国际旅客开放，只要坐飞轮机进前，提出4天内检疫是阴性的报告，就会当入境。不过店头目前也是甲重点放伫个国内的人客，也让外国的观光客是用试营运的方式来应对。 Quasi a volte di tristezza nel vedere questi spazi vuoti, anche lo sguardo smarrito degli stessi steward e delle stesse hostess, poi vederli vestiti come gli infermieri e i medici. 过去这几礼拜，阿拉伯咧合大公国疫情有较缓和，解除真侪防疫限制。不过顶礼拜、6礼拜，确诊人数又搁压悬，尤其是几啊百万的外国移工住伫个下钱的宿舍，健康的问题是互人真关心。不过当局也是决定依次重新启动计划。政府发言人表示，虽然这几天确诊人数有增加，不过这嘛是咧提醒大家防疫爱做好好。The activity in the economy is still a long way below pre-crisis levels. 阿拉伯咧合大公国有真侪是靠旅游业伫个食清。 去年有1670万的旅客去遐佚佗，若是无这波疫情，因今年的目标是2000万的旅客。阿联酋航空因为边境解除限制，刷落来会复飞全球的航点。台北、杜拜往回甲转机的班机，6月17日开始飞。按算未来还佫会宣布复飞佫较侪航点。记者综合报道。 美国为着要帮助这寡受到疫情影响的企业，国会伫4月有通过美金6600亿的薪水保护贷款计划。这贷款名单一出来，虽然有500间的中小企业受抵用，不过内面也有真侪间甲美国总统川普有牵连的企业，甚至有中国资金企业也在内，遂引起众人的质疑。 根据美国财政部初6公布的薪资保护贷款计划的名单，伫咧总额6660亿美金的经费当中，超过50万间的医疗甲社福机构得到674亿美金的贷款，占总体的13%，是得到上侪贷款的产业。那这项 PPP 纾困贷款，嘛互500万间小型的企业保掉超过5000万的就业机会。Yeah, I think most economists believe that it did save some jobs, and when you look at the jobs reports we've had the past 2 months, about 7.5 million people have gotten their jobs back in May and June. PPP 计划是今年4月份美国国会通过2.2兆美金刺激经济方案的一部分。PPP 提供员工500个人以下的公司上侪1000万美金的贷款。上大城人来贷款的条件是，若公司甲大部分的贷款用伫个员工身上，就有可能上尾是免还的；若是爱还的，利率上加是1%。 不过，美国财政部这礼拜刚公布15%企业贷款的名单，发现包括川普的囝婿库许纳、共和党籍交通部长赵小兰，也有几个甲美国官员相关的企业拢伫个名单内底，甚至连甲川普有关系的20多间大型的企业，也有顶一日宣布参加总统大选真有名的 rap 歌手 Kanye West， 甲好莱坞女明星瑞斯维斯彭的服装公司拢有摕到钱，连美国上大的摩根大通银行嘛摕到290亿美金的贷款。 甚至传出几间中资的企业，嘛为当中摕到好处。审评的机制引发大家的批评。They haven't released the names of about 85% of the loans, and so we don't know how many of the small loans went to truly small businesses and how many might have gone to franchises. 原本 PPP 计划的申请到6月30结束，即嘛延长到8月初8。目前这个计划还阁存1330亿的美金。原本国会按算要转做紧急的经费。 不过，美国的疫情也继续伫咧滚价，几个州展开第2波经济封锁的措施，需要贷款的企业按算可能会阁增加。目前国会2党已经提出几啊种方案，考虑要开放第2波贷款的申请。记者综合报道。 针对着台北大巨蛋的复工风波，前台北市政府在今仔日也召开记者会，强调袂刁难，也袂凊彩准过，也已经把空间安全人数对13万人降到59000人。不过外界也质疑讲，敢若前3年有降价，完全是为着要互大巨蛋有法度先通过步数。关于大巨蛋我们的原则就是不刁难、不放水给市民朋友一个安全、合法、合理的大巨蛋。 万向大巨蛋就伫要复工，完工的进度是要甲7成。初7台北市议会去大巨蛋的现场实地考察，针对施工的进度也是有争议。初8台北市长郭文泰带领市府团队出面，都发局长、交通局长轮流上台报告，针对大巨蛋复工的疑虑一概说服明。8分钟要离开观众席，就离开座位，那15分钟
要逃到户外来避难。台北市政府强调讲，提升8项公安作为，甲大巨蛋的容纳人数拄13万人，降低到59833个人，嘛增加防火区的规划，提升防灾避难的标准。15分钟达到全体疏散。未来要办2万人以上的大型活动，必须要提出交通维护计划。不过现场也是有媒体质疑讲，容纳人数的限制降低，说干那限制伫咧营运的前3档，认为台北市政府敢是把握要互大巨蛋会当通过。有关室内5983的容纳人数，这个是在3年之内，我们希望营运上面先用这样的方式来进行。那至于说以后要不要增加人数，我想是这样的，这个常常是随着时代呢，我们现在是采用最严格的标准，先给它这样。那至于以后，我们看到滚动式修正，那以后问题以后再处理，要么就拆，如果不能拆，你就要给它做到可以用的程度嘛，在安全，至少在安全上是合理的。外界质疑大巨蛋敢会当伫咧明年底就顺利完工，官媒体表示，既然袂当拆，就爱互伊会使用，无一定完工的日子，敢若爱完向照规定来准备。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日前通过2年之内要甲全台湾中小学安冷气，这议题也变作是高雄市长补选的话题。目前是由陈其迈、李美珍甲吴益政3卡赌的局面，咱也做来看讲因提出什么款的看法甲政见。为着高雄市长的补选，民进党参选人陈其迈透早连续去2个市场拜票。面对家己提出每一个班级拢有冷气的政策，是特别有感觉。因为就伫前一天，行政院协定通过2年来，全台湾的国中甲国校啊，拢爱装冷气的计划。班有冷气的政策啊，我在18年就提过啊，争取中央的补助啊，那我会全力的来落实。那我们会在最快的、最短的时间内，在2年内，我们会全力来完成。外界质疑讲，这是动用国家机器来辅选。民进党参选人吴益政嘛批评民进党一向拢是安尼，伊认为学校装冷气是无毋对，不过提出一个条件，就是要兼顾保护环境。希望说冷气要装，但是不要完全依赖冷气，你要让整个教室减热3度到5度，然后这个冷气的使用的就不会使用那么高。注重改善环境的吴益政认为讲，既然政府愿意开300多亿来安冷气，嘛应该爱开经费来解决教室温度真悬上根本的问题。我是希望中央可以体谅我们地方上财政的困难，那当然也是如果可以全额补助，我们非常的欢迎。那也希望中央可以仔细的考量这件事情。那国民党参选人李美珍嘛表示支持，讲未来嘛会加速推动双机计划，回应家长甲学生的期待。另外，李美珍的阵营嘛问陈其迈讲，是安怎伫咧做行政院副院长的时阵，对迄当阵韩国瑜提出增机计划补助的代志，拢无咧要意。记者综合报道。科技产业甲国家经济有绝对关系，这也牵涉到国家安全。法务部表示讲，这几年中国厂商偷摕商业机密的手段有真大改变，也互侦查的困难度搁再加悬。警方提搜索票来巴苏府伫咧台湾的分公司掠人，并个姓吴的厂长，去年涉嫌来神通外鬼，偷摕公司重要的制甜技术，转互中国的竞争工业。但这电伫2018年，嘛查到另一个工程师涉嫌偷摕28奈米制定的机密，去中国科技公司。法务部表示，伊方商业间谍，除了加重刑责以外，嘛要强化检察官甲业界双边沟通。聆听业者他们对于如何保护营业秘密的需要政府来帮忙的地方，所以可以做双向的沟通跟交流。有中资来窃取营业秘密的话，因为依照我们的营业秘密法的规定这部分是有加重其刑的，最高可以判处10年的有期徒刑。法务部表示，有愈来愈侪中国高科技的厂商来台湾学人才，已经毋是直接找人去国外做工课，是改换互因留伫咧台湾，甲偷摕来商业机密进一步检发，再个甲成果送去境外，地属侦查困难度是提悬，嘛互商业界机密漏泄，所以加强警官学界沟通合作，建立保护机制，嘛配合营业秘密法增加的侦查保护令，要互规定更加完整。前端的营业秘密保障的部分比较有办法去进行。黄志忠嘛坦白讲，针对防止中资偷摕资料的行为，其实检察官这边无法度直接来主动，干会当伫侦办过程当中来做。若是侦查保护令，去年底3读通过，经过半年，法务部表示，最近会一届来甲企业进行沟通，互因更较清楚侦查保护令的内容甲功能。记者综合报道。空军中士蔡学良12年前伫台东的太平靶场吊情身亡，家属提出
国赔。最高法院判定军方爱赔148万。不过，蔡学良的妈妈对后生死亡原因有疑虑，声称民事再审。高等法院在今仔日用到再审要件无符合，甲伊驳回。蔡妈妈也决定要继续上诉，替伊后生讨公道。台东地检署也已经重新分案，会继续进行调查。空军中士蔡学良，2008年伫台东太平靶场着枪死亡。军方调查认为死亡的原因是自杀，以自杀来结案，拒绝付钱。台北地方法院一审嘛判军方胜诉免赔，不过到二审是改判死者的家属部分胜诉。合议庭认为讲，步枪走火意外致死死亡，军方爱赔偿要150万。不过，蔡学良因妈妈对后生死亡的原因也是有疑虑，声称民事过失，要求司法爱甲真相找出来。台北高等法院以无符合国审的条件裁定驳回。主要是再审原告他主张的一个再审事由，跟法律规定的民事诉讼法496条第1项第1款、第13款的规定不合，所以本件再审之诉无理由，然后驳回。蔡学良的家属。以今年1月份，国防部委托台大法医研究所教授李俊义鉴定的报告，加做新事证，甲高等法院申请国审。不过，合议庭认为讲，民事案件国审的条件主要是新事实、新事证，都要伫前案诉讼庭书、伫言词辩论结束进前提出。认为蔡妈妈提供的影片、文献，也有相关鉴定的报告，拢无符合国审的条件，所以驳回，也会当控告。不过，针对裁决的结果，蔡妈妈是无法度接受。我真的不能接受这个法官他这样子的判决宣判。我今天来到这边，我还有10分80的把握的感受到，说我这一个会再审。蔡妈妈真艰苦表示讲，受害者竟然爱搁家己找证据，深深感受到司法的怠慢，嘛真讨债人力甲财力。虽然这届裁定驳回，不过也是会继续落去，希望司法会当给因一个公道。记者综合报道。正开始了，后来也已经到了，囡仔的安全就要特别注意。根据着儿童福利联盟上新的调查，囡仔使用网络时间比顶回调查是加几啊倍，甚至有4成囡仔甲家己重要资料互网友知影，甚至有25%囡仔捌当着网友甲因讨一寡老乡老家的相片，甚至是因互相交换光溜溜的相片。13岁的小女小生伫咧网络顶交着成年的网友。对方营造因伫咧交往的感觉，互相用红某来称呼。有一天，网友传无穿衫的相片，要求小生嘛爱回传，若是无传，就用死来甲威胁。这件代志，互小生的妈妈发现甲主动。伊妈妈讲，知影的时阵实在是惊一条，嘛真生气，竟然有这么恶质来骗囡仔的人。会觉得用这种投机、这种法律漏洞来去伤害小朋友，我真的气到有点血压都上升了。儿童甲青少年通常伫咧交朋友的软体，或者是线顶的游戏交青分的网友。日后联盟公布上新的调查，为全台湾38间学校回收的1321份有效的问卷，发现36.6%的儿童甲青少年有甲告知互网友，包括真正的名姓、相片、手机啊号码。也若网友会提出特殊的要求，包括私信、交往，甚至有1/4要求提供无穿衫的相片。另外，有1.9%的儿童甲青少年认同讲，为着要证明甲对方的感情，会当互相交换无穿衫的相片。11岁到15岁的儿少人口是103万人，如果乘以1.9%的比率的话，大概有将近1.9万。这将近2万名的孩子，可能他会身处一个他的隐私照片会外流的风险当中。日后联盟指出，儿童甲青少年面临着网络交友，国中生是比国校的学生，也搁较会受到伤害，嘛有拄着性暴力的风险。而且儿童青少年无分男女，风险拢同款。虽然学校甲家长拢会甲囡仔做网络安全的教育，不过大部分拢是教因设密码、隐私的事项，或者是避免霸凌，煞真少教囡仔安怎甲网友正确来互动。记者综合报道。伫咧6月初，乐生自救会甲公民团体业绩期讲，乐生疗养院外面的路桥工程是故意闪宽屏审查，所以就提起公民诉讼，甲声称加处分。台北高等行政法院也认为讲工程无做宽屏，所以伫电工进前就裁定加处分。乐生园区新起的现空路桥分成3阶段施工，如今只剩乐生旧大门边仔的入口也无完成。不过乐生自救会甲公民团体质疑，
工程规避环评审查，而且坡道起好，市民爱登月拜拜无障碍坡道才能上桥。所以伫6月初提出公民诉讼，申请加处分。即马一口工程初9就要动工，初7台北高等行政法院紧急裁准加处分，要求诉讼结果确定进程，应该暂停施工。本案诉讼判决确定之前，暂时停止乐城疗养院入口这项工程的一个停工处分。他认为这样的一个损害是极过于重大。法院认为现况路桥工程甲未来卫福部要进行的陆省重建计划范围高度重大，因为重建计划有必要进行宽平，所以工程确实有规避宽平的疑虑。法院也引用汉生病人权条例精神，主张驳回。加处分申请，致使工程改变陆省疗养院入口原貌，会个牺牲市民、剥夺市民原年的土地回忆甲生活尊严，情何以堪？其实非常感谢司法还给了乐生院民一个迟来的正义。法官是认同跟肯定我们的想法，就是大门口现在的做法其实不是最好的。现在路口被认定没有做环评，我们认为桥体本身也是很有问题的。对这个桥处分案，我们要收到判决书之后，我们就会依照判决书的意志来依法办理。环保署回应，但受到加处分判决，对依法要求卫福部甲陆省院区暂停施工。自救会初9会阁去行政院呼吁工程，爱采纳市民的意见，重新设计，也希望政府应重新考虑采行因的建议，翻坡大平台，取代即卖现况路桥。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台东的大埔乡，车背启用一台7人座的幸福巴士，会当行过庄头内9个站，专门送一寡学生甲老人出庄头。进到10月底，也试办公车互乡亲坐免钱活动。大埔乡车背启用的这台幸福小巴是休旅车型。小航载的是要登到南恒村文化健康站的老大人，坐旧车感觉甲坐公车无同。市长的感觉，都是老人家、孩子都在外，没有人在。台东县大埔乡人口有6000多人，也毋过10外的住楼分散，互相之间的距离上远有1点钟的车程，也毋过真少有公车。乡民当年真欠行的需求，乡公所去年争取到公路总局幸福巴士营运经费的补贴，顶个月佮得到单北方教育基金会捐赠的一台7人座的休旅车，总算完成连接乡内主路的交通网，提供学生上课甲老大人外出看病交通服务。捐赠人也佮指定一定爱停大埔卫生所。卫生所与医疗保健卫生息息相关，对年长者的健康照顾非常重要。医疗已经到位了，但是我们还差最后的这1里路。现在有小巴士就好像很便利啊。大埔乡幸福小巴目前规划4条平缓村路路线，有9个站，早起7点到暗时8点行驶，即日起到10月底试营运期间，免费提供予乡民坐。车顶也搁配备卡片感应器，未来也计划会当予游客比卡坐车。记者综合报道。屏东得力的西市国小特别将学生囡仔运动衫设计做客家传统服饰的形体，希望打造客家文化环境，对细汉就开始学习到客家精神。囡仔遐囡仔仔伫咧运动场比看什么人走上紧，真足甲看，因毋是穿运动衫，是穿客家的拿衫。原来这是屏东县德田乡西市国小，想要互囡仔自细汉就了解当地客家庄文化的用心。这套蓝衫是在我们前任校长温晓峰温校长任内他设计的，很能代表我们客家精神，所以我就把它延续下来。为着方便做事，英国南部的客家人就穿这种素面拿色的衫，也有人叫做拿呢，下半身就配跨裤脚。代表客家搁来拍拼，勤俭搁熬换季的精神。德田乡西市国小表示，为着要展现当地客家庄的特色，学校也特别规划客语课，打造全客语的学习环境。我们有推广那个沉浸式客语，那从沉浸式客语，也就让孩子每一天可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境当中，可以去认识、了解自己的这样客家的一个文化跟习俗。采用客家文化的清册，课程也融入同款的设计。西市国小希望落实生活就是文化的理念，和客家文化的宗旨，会使一点一滴定根不移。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宜兰有一位校长为着要装学校射箭队因训练甲出国比赛经费，校长逐年拢会举办插杯舞的聚会，希望替这个学生装钱来实现因的梦想。换回炸着水桶甲拿，一群人骑脚踏车准备到粉鸟拿唱杯舞。去给骰子拿嘛，骰子那么辛苦，骰子拿，过来。小朋友天气也好，啊，你们不要少见人。小朋友来，来，小朋友。给他倒。敢跟别人去抢，因为都是那个认识的，而且他们会让我们先拿。东吴高小全校57位学生，86趴是泰雅族原住民。木匠得钱是泰雅族传统的拍蜡工区。另外，反曲奖是亚奥运竞赛项目，台湾伫世界比赛强项，也是体育史重点培训运动。为了让囡仔伫日后升大学，会当有加一个选择。2013年，因成立射箭队，想袂到大家成绩表现这么好。第一年，教练跟我讲说：“校长告诉你好消息，我们可以出国了。”我当然要面带微笑，果然是好消息。好，我努力。转头就是这怎么会是好消息？美国嘞，100多万嘞。自2016年，因头一摆得到出国比赛机会了后，为了平常的训练经费甲出国比赛费用，当年只要到5、6月，校长就会无形插杯舞。这个一桶挂600多，要动，50块，这样按你看哦，哒，不能让它黏住。一个逐工穿好的校长，带学生走鱼港、加咸姜仔。正正要爱家己插杯舞，做射箭队，毋但是为囡仔升学，校长更加希望借此培养学生的自信甲企图心，勇敢实现家己的梦想。记者综合报道。咱台湾打野进入到高龄化社会，不过这个时代去到病院，医生说听无台语要安怎呢？中南为台大医学院的学生，对2008年开始编写一本医学台语教材，让医生会当真正了解到病人的需求。医师甲病人的沟通，伫医病关系是真重要的，尤其是老大人患者较侪问诊，台语更加是重要的沟通技巧。10多年前，有3位台大医学院的学生负责规划医用台语课程，找来医学院各科的教授来指导。一开始是2006年，阮甲我的同学就是台大医学院的张子贤，阮两个就去请这台大医学院内底的教授，阮就请家医科啊、内科啊、骨科啊这个科的教授，逐礼拜会请一个老师来上课。经过2个学期，阮甲伊的录音甲伊拍字拍落来。找来学校的教授，唔但有医学的专业，嘛有实际看诊经验会当分享。苏子宏甲张子妍两个人嘛热心跳出来整理上课的讲义，完成一本真有意义嘛真实用的教材。基本上你若离开台北，基本上8、9成拢是爱讲台语啦。一定爱晓讲台语，无迄落阿公阿嬷因就会听较无啦。有诶嘛无毋捌字啊。若是讲镜头啊，甲手指，就差真济啊。有诶讲算像讲食103粒嘛，食103粒，也是食103粒，是无共款。因为语言袂通，闹出来笑亏，不三时拢有。若较轻松的，笑会得过；严重的，可能会产生医疗的纠纷。如何和医师、病患甲家属有良好的沟通，语言的使用就是真重要的角色。医用台语教材出现，毋但和医疗工作者会当轻松家己学，同时嘛和医病沟通更较顺利，提升医疗的品质。记者杨淑晴、张玉水采访报道。讲到明仔载天气，伫花莲、台东、新北市南投县可能会出现36度的高温；伫中南部地区甲北部沿海地区有可能会局部地震雨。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伙来看预报，恁就知。
北部地区对27度到35度。中部地区对26度到34度。南部地区对26度到34度。东部地区对26度到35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27度到33度。预估未来3天气象。新闻的最后，也带您来到罗西亚看古水花景，也感谢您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马仔今日时间咱再会。大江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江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焦挂先。新历的7月天气真热，现主时这季已经来到小暑。小暑汉字写作小暑，罗马字写作思要笑、思务暑，笑甲暑拢是第2条。俗语讲小暑过，一日热3分，意思就是小暑过了后，日时会变短。不过天气煞一天比一天搁较热，日头赤莹莹，千万唔通伫外口晒日。地汤爱淋雨液，较袂去热着，也是着沙。天气热就会想要食冰，饲仔较接看到的有鳄鱼冰、台南讲是鸡鸭冰，还阁有田草冰、粉圆冰等等。人讲6月热，田草水美台目，就是咧讲这2项是热天体凉上赞的食物。小暑嘛是山影当咧大出的时，爱食山影冰的人会使趁即马好好啊享受。食冰凉凉真爽快，不过有时身体嘛会袂堪入。人讲食冰过气经，破病找医生。虽然讲食冰足爽，身体嘛是爱顾。因为热天时啊，大家拢爱食冰。伫台湾卖冰就真好趁食。毋只俗语会讲，第1卖冰，第2做医生，意思就是讲卖冰上好趁，过来才是医生。所以细仔我无人客来算命时，就会来卖冰讨趁。有一句甲小暑牵卡的俗语讲：6月初1，一雷地交胎。意思是讲，若小暑迄阵的旧历6月初1，无但雷公，安尼迄当一定会有风台来。这是民间传说的谚语，大家参考就好。溜小暑热着沙，小暑过，一日热3分。6月热，田草水美台目，食冰过气经，
破病找医生。6月初1，一类地交胎。听讲这阵啊，台南白河的莲花开甲水动动。我暗算要来去赏花挽莲子。今仔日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收看，咱后摆再会。